我们是开放态度，有几条件就是符合国家的法规，符合国际篮联的参赛的标准，还有文化和融入的一个问题，这三个问题。必须要说的是，我们不能完全等同于其他项目的规划，因为项目和项目之间，国际体育组织的规划的标准规则是完全不一样的，所以对我们来说是完全新的一个东西。我们希望这个事儿就是说，我们得摸清楚它的道路，摸清楚道路而避免来回拉出去，肯定是希望提高我们国家队的技战力水平，水平越高越好，我们都不拒绝。